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！回到中国啊，已经几天了。这不，突然我就接到一个坏消息。什么坏消息呢？昨天我老婆跟我说啊，她又中 COVID 了。因为她之前啊中过一次，这次是复阳。然后我就赶紧上网查了一下资料，上周新加坡新增了28140起新冠病例，几乎是前一周的1倍。与此同时啊，我新加坡的其他的一些朋友啊，也都复阳了，变成小阳人。但是呢，好在就是这次复阳了以后啊，症状比较轻啊，两三天就恢复了。接下来呢，请咱们的小助理给大家讲一讲近期的情况。疫情肆虐新加坡3年，今年2月，当局宣布彻底解封。本以为摘掉口罩意味着疫情结束，谁知道这才是复阳的开始。上周新加坡新增28410起新冠病例，几乎是前一周的1倍。新加坡最近疫情反弹，身边一大波人已复阳。有网友只是早上喉咙痒，咳嗽了几声，保险起见做了个 ART 自检，谁知道就这么阳了。有网友更是心酸地说道，躲过了第一二三四波疫情，本以为已经跑出毒圈，结果还是阳了。看来哪怕打完了4针疫苗，也不能掉以轻心啊。也有网友表示，自己也是刚中，医生直接给他开了5天的病假。朋友圈更是有人在3月底已经5连阳了。网友无奈地说道，本以为我和女儿是天选之人，我妹、我妈和我老公都中了，我和女儿都没事，谁知道在政府取消戴口罩不久后，我女儿就阳了。看来新加坡又迎来了一波复阳潮，这波复阳患者症状轻微，3到4天后就可痊愈。幸运的是，这波复阳的患者症状普遍都不太严重。有宝妈表示，自己女儿去诊后，上午只发了半天烧就退烧了，现在脸也不红了。也有网友表示，我感染的可能是奥密克戎幸运株，症状上没那么难受。这波复阳的患者普遍只是喉咙痛、咳嗽、低烧2到3天而已。这一方面可能是因为新加坡人均3到4针疫苗，导致症状不严重。另一方面也可能是因为病毒的毒性减弱了。不过新冠毕竟还是病毒，而不是益生菌，中了之后怎么也得难受个几天，万一再留下什么后遗症就更惨了，所以能不中还是尽量不中。新加坡上周新增28410起，病例几乎翻倍，难道真的出现一波复阳潮了吗？看看卫生部的数据是怎么说的。上周新加坡新增28410起新冠病例，从图表上可以明显看出病例有所增多，几乎是前一周的1倍了。平均每天因冠病住院的患者也从107人增加到了153.4人。一家位于新加坡红帽桥的诊所，过去每天平均有3到4名求诊者确诊新冠，但最近1-2周确诊人每天平均增了3倍，能达10到12名。诊所医生表示，其中大约一半的求诊者是在出国旅游后感染的。新加坡旅游人数增多，人们防范意识减弱。针对这波复阳潮，一些网友觉得可能是因为疫情放宽后，新加坡往返各国航班大规模复航，出国旅行和来新旅行的人数明显增多，这导致病毒开始逐渐在社区内传播。另一方面，新加坡彻底解封后，许多人都摘下了口罩，哪怕是在空气不流通的巴士、地铁内也是如此。许多国家在摘下口罩后，新冠病例都有增多的迹象，而且随着学校假期结束，一大波学生返校，也进一步增多了感染的可能性。一些家长怀疑自己的孩子就是在学校被传染的，出门戴好口罩，高风险群体可接种追加剂。疫情放开后，大家的防范意识放松，在此我还是建议大家在人群聚集的地方戴好口罩。另外，大家别忽视疫苗的预防作用，大家可以按照新加坡的疫苗接种建议打全疫苗，尽可能的预防感染风险。新加坡建议高风险群在接种最后一剂疫苗1年后再注射一剂疫苗，5岁和以上的健康人士接种3剂辉瑞、莫德纳或诺瓦瓦克斯疫苗，或4剂科兴疫苗，以获得最低限度的保护。5岁以下孩童接种2剂莫德纳疫苗
或三剂辉瑞疫苗，这同世卫调整后的建议一致，因此新加坡不会调整现行政策。新加坡卫生部指出，虽然年幼儿童染疫后出现重症的风险一般较低，但未接种疫苗的儿童染疫后需住院的几率仍比已接种疫苗的儿童高。此外，儿童染疫后仍可能出现肺炎、多系统炎症综合征等严重情况，